嗨，我是森森。你有没有遇过这样子的人？平常看起来脾气超好，人畜无害，跟你说话的时候都温温和和的。但是呢，一旦你踩到他的某个地雷，他就会瞬间变脸，甚至会爆发出让你很惊讶、让你不知所措的愤怒。今天我要来揭露3个生命灵数，他们的隐藏脾气可以说是超乎你的想象哦。这不只是一集教学，我更希望这是一个自保的影片，让你可以搞懂身边的人，避免踩雷哦。别紧张，这不是说他们是坏人，而是每个数字呢都有它强大的能量。当这股能量被卡住、被阻碍，或者是不被理解的时候呢，它就会以一种爆炸性的方式来展现出来。今天我们要来拆解这3个数字的脾气开关在哪里哦，让你可以搞定你的人际关系，让生活更顺心。首先跟之前一样，拿出纸跟笔，快速算一下你的生命灵数，就是把你的西元生日的年月日每个数字一个一个拆开来相加，直到变成个位数为止。如果你不确定，可以留言，我会帮你复算哦。第一个不能惹的数字呢，那就是生命灵数1号人。1号人天生就是一个领导者跟开创者，他们有很强的行动力跟主见，脑袋里呢永远都想着要如何往前冲。你可能会觉得他们做事很有效率，也很有担当，但这也造成了他们的脾气地雷。他们的隐藏脾气呢，就像是一座随时会爆发的活火山。这个开关是什么呢？就是被质疑。如果你跟一个1号人说，你这个决定是不是不太对？或者是在他已经规划好行程后，你跟他说，我觉得这样不太好，我们是不是应该换个方式？哇，恭喜你哦，你正在挑战他的权威跟领导力。1号人呢会觉得，我已经想好了，我已经决定了，你到底还有什么意见？你要么就跟上，要么你就不要来烦我。我以前有一个1号人的老板他最讨厌的就是开会的时候有人一直提出没有解决方案的问题，他会当场变脸，然后用一种极其冰冷的口吻说，所以你的建议是什么？没有建议就请不要干扰我的判断。哇，那种气场真的是会瞬间冰冻全场哦。所以呢，跟1号人互动的关键是让他可以去带头，去发号施令。你可以扮演一个称职的助手，然后用赞美来肯定他的效率跟能力。当你跟他站在同一阵线的时候呢，他就会把你看成是他的战友，而不是敌人。第2个数字是你看似最温和，但脾气却是最恐怖的，他就是生命灵数4号人。4号人呢，就像是一个稳定的执行者，他做任何事情都喜欢有计划、有条理，他会将所有的东西都整理得井井有条，让你觉得很可靠。但是你千万别觉得他是很温驯的哦，4号人的脾气就像是一个慢火燃烧的炉子，你不会看到火焰，但是会看到里面的温度不断的在升高。他们的开关呢，就是打破原则。4号人非常讨厌混乱，讨厌计划被临时变动，更讨厌别人乱说话，没有做到自己承诺的事情。当你跟他承诺会准时，但你总是迟到10分钟；当你说好要做某个报告，但是却没有按照规定的格式；当他已经定好一个完美的旅行计划，你却突然跟他说你要改行程。这些行为呢，都会让4号人的内心的愤怒值一直累积。他不会当场就爆发，但他会用一种让你背脊发凉的冷暴力来回应你后，他可能会对你突然变得非常的冷漠，不跟你说话，甚至呢会在心里面默默给你打上不可靠的标签，而你就这样被他永远的排除在他的生活圈外了。我们有个4号的学员，他曾经因为同事临时改了会议时间，然后没有事先通知，就直接跟这位同事断了联系。他不是生气，而是觉得对方不尊重他的时间与原则。所以呢，跟4号人互动的关键就是守时、守约、守规矩，任何事情都尽量给他一个合理的解释跟逻辑，让他觉得一切都在他的掌控之中，那你就可以得到他100%的信任哦。最后一个数字呢，可以说是这3个数字中脾气能量最大、最深不可测的，哇，那就是生命灵数8号人啊。8的这个数字呢，它天生就带有权力跟成就的能量，他们比较目标导向，充满自信，天生就是为了掌控而来的。所以呢，他们的脾气开关就是挑战权威。当你质疑他的领导，否定他的成就，或者是试图用一些小聪明来操纵他的时候呢，他会让你看到什么叫做真正的力量哦。8号人的怒火不是个人的情绪，而是一种天道的惩罚。他不会跟你大吵大闹，他会用一种让你无法反击的策略跟逻辑，将你彻底的击溃。他可能会用一句话戳中你的痛处，或者是呢直接采取行动，让你无法再影响他。我以前有一个8号人的老板，他平常对员工非常的好，但如果呢你敢在他前面炫耀自己的小聪明，或者试图用不正当的方式来获取利益，他会立刻让你从这个团队中消失。他会觉得我已经给你机会喽，但是你不尊重这个规则，那我会让你付出相应的代价。
所以跟8号人互动的关键就是尊重跟坦诚。其实你不需要献媚于他，但是你需要展现你的专业跟实力，并且用成果来证明自己。当你把焦点放在我们如何把事情做得更好的时候，他会非常欣赏你，并且会愿意给你更多更好的资源。今天我们分享了1号、4号、8号人的隐藏脾气，但是想要跟大家再次强调，这个并不是说他们的脾气不好哦。他们看似恐怖的脾气，其实都是他们核心能量的展现。1号人呢是为了保护开创跟自由，4号人是为了保护稳定跟秩序，8号人呢是为了要保护这个权力的纯粹。所以当你学会用对的方式跟他们相处，你其实会发现他们是你的最佳伙伴哦，最可靠的家人，以及他们也可以是你最值得信赖的导师。了解数字不是为了将人贴上标签，而是为了让我们可以更深入的了解彼此的内在，从而让我们的人际关系变得更顺畅。今天的分享呢，只是生命灵数的冰山一角。如果你听完后也很想更深入、更有系统的了解你的生日数字，到底为你设定了一套什么样的人生剧本，你又该如何运用你的天赋去突破你现在遇到的生命课题、财富信念与人际关系的卡点？我为你准备了2份资源哦。第一个呢，如果你是新手朋友，可以点击资讯栏的第一个连结，免费领取我为你准备的生命灵数财富潜力解析，先从最务实的钱开始，找到你的赚钱天赋跟顺流职业。第二，如果呢你已经准备好想要跟我一样，透过一套系统性的学习，去彻底改变你的人生格局，我将在9月14号与心理学领域的分享者共同举办一场名为《生命灵数与心理学的实用顺流课》。这是一场专门针对解决人生3大卡点而设计的实战课哦。我会把报名链接放在资讯栏的第2个连结。好，那名额有限，这将会是你用最小的投资撬动最大人生改变的机会哦。我是深深，我们下部影片见喽。如果你想要看什么样的主题，欢迎在底下留言告诉我哦。拜拜。